那看韩国瑜的一举一动哈，谁看了可能最刺眼？好，当然除了这个党内的这些太阳们之外，大概就是柯文哲了哈。柯P哈想尽办法啊，我们算是很有诚意啦，也是费尽心思想要跟韩国瑜碰面。你不来台北没关系，我去高雄找你。搭高铁去没诚意，我骑脚踏车去可以吧？但没想到骑了脚踏车去，居然还是碰不上。好，不晓得是韩国瑜不见他，还是他不打算跟韩国瑜见面，不知道。因为当事人也没有出来讲说其实是谁不见谁，总之两个人就是没有见面了。对，好，现在看起来柯P对于韩国瑜确实还算蛮友善的，不论是在讲话方面口不出恶言啦，然后期待再见面啦，哎呦不见面也没关系嘛，哎，没有说一定要谁见谁嘛，奇怪哈。来，现在一日双城破局再破局，看起来柯文哲对韩国瑜好像也没有怨言。对，好，一方面我们质疑了，是不是因为总是要见面才可以拉抬声量嘛？对。好，二方面，如果我现在跟你这个口出恶言说啊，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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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以后大家都不要见面了，可能反而伤敌三千，自伤一万。好，对柯文哲来说是如此。再来，会不会是营造一种，哎，你看我就是一直要跟你见面，我都骑脚踏车去了，结果你明明也回来了台湾，你不见我，好像韩国瑜对他蛮无情的。好，我们说这是柯文哲的其中一手策略，那另外一手在干嘛呢？照说他想拉拢韩国瑜，应该是走那种比较中间偏蓝的路线嘛，哦，希望呢可以两岸关系好啦，希望两岸真的可以一家亲啦。可是你注意到了，当他一手跟韩国瑜想当好朋友的时候，另外一手在干嘛呢？他的另外一手却跟独派依旧保持非常微妙而且良好的关系。比方说见完李登辉，然后又去见陈水扁，一手想跟韩国瑜当好朋友，另外一手又死命拉着独派。这柯文哲到底在玩什么？蓝绿抢通吃？我觉得就是他自己未来的路要看清楚的时候了啦。你看一个无党无派的人，你说要在台湾这块土地去竞选一个总统大位，我跟你讲，你还是没有政党澳元，就像他这样要跑那么辛苦，所以他现在想要一大堆党都给他澳元，这些全部都是嘛，都是他的澳元，他就是要去拉朋友，你别搞朋友啦，现在朋友快搞不丢，搞也丢。但是我看到另外一个现象，就是以柯文哲的态度就很清楚看得出来，在他的眼中国民党谁才是真正的亮点，太阳之类的，他是真的敌人吧？也我应该是讲说未来可能的敌人。两个人他没有见到，在国民党里面，我不知道你记不记得，第一次是侯友宜，韩国瑜是第二次，对。但是这两个他都没有口出恶言哦，没有见到面，但是他对侯友宜讲什么？侯友宜腰伤嘛，对不对？腰伤嘛，好，他不是双城论坛吗？照理说这么重要的论坛，但是没见到侯友宜。依柯文哲那 keep 不的个性，那戏 gay 吗？他最近不是谁都批吗？但是他对侯友宜没有口出恶言哦，他甚至讲说 hoping you。没见面，什么时阵拢会使？不一定要在外面见面，对吧？有没有？有没有讲这句话？第二次见不到面是韩国瑜，他是不是也用 hoping you 来形容？他们的柯韩会或韩柯会已经破局很多次了。对啊，他也没生气哦。从选上十二月到现在已经很多次了。一个我见小灯小气，没，他都没有，对这两个都完全没有。但是他对于刚刚大家讲的王啦、朱啦、吴啦，他连讲都不想讲。你有听到柯文哲去对他们讲过什么？一连妈的，那个溃烂都没啦。所以对他来讲，我觉得柯文哲看上的是国民党里面是韩啦、侯啦，甚至卢，我不知道，因为他们没有接触过。可这些人能帮他什么呢？对，难道柯文哲出来选总统，韩国瑜会去帮站台吗？还是卢秀燕会帮站台？侯友宜帮站台吗？他现在这个算盘打的目的是什么？我就说嘛，基本上都是搞朋友，所有的人只要能够搞到朋友，第一做他朋友帮他拉台的，有没有可能？有可能，他愿意去接触。第二个，这些人不要伤害我，有没有可能？他就赶快去接触。卖出来搞卖，卖搞乱的，卖搞乱。我找朋友都找无啊，你讲一天天搞乱，啊，即摆家己乱的新潮流嘛。所以一即摆听到新潮流，哦，规个起毛起的拢摆起来，所以他情绪很明显。你去看柯文哲在布什么局，光看新闻标题你就知道，记者用怒的，他就对这些人很不满。他这些人不是他的朋友，要把他乱，但是他对于情绪比较好的侯跟韩也说好朋友没关系没关系，所以柯文哲一系列去找朋友只为了要拱出以后他的路，所以他的路觉得太艰辛。他为什么侯韩？因为这两个一个是一百多万票选上的呢，你说他有没有声量？侯有啦，如果双城论坛，我在相信侯一定，我跟你讲，侯一定是因为他老板
不做双城论坛的会面，而且这一定是在那一天之前，政治告你讲一天吵架说啊，我今天不跟你见面了，没有这种的吧？一定是前一两天恭候拍谁哦啊，双城论坛我没出来，韩国瑜一气，柯文哲一气就说好啊，你不要，你要帮郑世维站台，然后我就去帮于天站台。他顶多 keep 不到这种地步，但是也不敢跟侯翻脸啊，因为侯至少100多万票的实力，韩呢有100多万网友的实力，盖一起不相上下。所以我觉得柯文哲现在是机关算尽，他只要能够跟他对坐的，把他声势拉起来的，他就是跟他哇。那独派呢？独派他是希望他不要扯他后腿就好了，所以他去见陈水扁，他希望跟陈水扁玩之后，他的独派的实力不会因为这样掉下来。啊，蔡英文也是跟他背后在跟着走嘛，所以我觉得现在大家都是在算。反而我讲一点点哈，党内刚刚讲那几颗太阳了，我觉得哈，两阶段初选是真的是非常可笑的，两阶段初选可笑至极，没有人哈，我给那行科起，考完试以后公布第一名、第二名、第三名、第四名。要联考之后，那个顶来再考一次，因为我书还没念完，啊，可以这样子哦，那我就一直考，一直考就好啦，考到我书念完，今天念到一个地步的时候，再来考嘛。所以我觉得国民党哈，如果这四个太阳继续做下去，就落入蔡英文的轨迹，他就希望你们继续乱，继续分裂。不管是刚刚我们朱委员讲的，谁放出联署书的消息，另外三颗其中一颗嘛，不管是朱啦、周啦。还是五啦，谁放的？一定是其中一个。我想民进党一定会见缝插针。过来哈，我讲如果要在2020取胜，千万不要再搞这些了。要看清楚柯文哲的手段，我们可能眼睛都不够雪亮。但有一个人讲的话应该蛮准的，一定要听。刚刚才说完，对，王世坚。台湾第一个政治界的部落客就是柯文哲啊。柯文哲过去以身为部落客，身为政治版的部落客为荣啊！他就是吃碗内看碗外，他一向就是要借助搞怪作秀、炒议题、曝光来烘抬他的声量啊！所以柯文哲是政治部落客的始作俑者。那他现在比不过人家了，又反过来酸。哦，我不晓得韩国瑜是不是刻意要去经营啊？不过真的假不了嘛？啊，柯文哲，你假的真不了嘛？哦，你有一天你总是会被识破、拆穿的嘛。那现在就是开始柯文哲的假象。开始有破口的时候，所以你看柯文哲最近的酸人酸语什么都来了、啊。我看他过一阵子后，他会更糟糕。柯文哲最后后自毁自焚呐、啊。哎呦，柯文哲是假的真不了啊。最主要是因为哈，现在这个韩国瑜虽然说前几天在归席大法，但是他网络声量呢依旧是保持的非常高啦。那有人就好像想挑动柯韩之间的一些敏感神经，就跑去问柯文哲啦。啊，柯文哲就说：“嗯，那怎样？我是当市长，又不是当部落客。”但这句话让王世坚议员非常的不高兴，因为他认为柯文哲你就是把政治人物部落客化的始祖，或者是说把部落客把政治人物部落客化的。真凶，而且他提到了柯文哲，哈，韩国瑜是真的假不了，柯文哲是假的真不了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来，大家看看，我刚刚说了，他一手呢好像是在跟韩国瑜当好朋友，好像想要中间偏蓝，好像希望两岸走一个正道，好像希望两岸可以好好相处，但另外一手在干嘛？又去借领灯辉，又去见陈水扁，还借着特定媒体公开照片，好像我不想要被你知道，但还是被你知道了。你怎么会一手想要跟韩国瑜当好朋友，另外一手又扒着李登辉跟陈水扁呢？有人就借此来解读了。事实上，他扒住韩国瑜，希望两个人不要撕破脸，又去跟独派当好朋友的同时，就是要操作弃保。操作谁的弃保呢？操作弃蔡英文，保
柯文哲。嗯，委员，我觉得真的看得出柯文哲的这个企图心跟野心哦，不是一般人哦。他现在连蔡英文现任总统都要把他撂倒了，就是说他要娶蔡英文，还没选他就要先气人家了。对，所以你看他的这个野心有多大。那我觉得这个柯文哲，他说他没有想要成为这个部落客，这个也是一个笑话一则哦。你知道他所有的团队努力帮他打造跟营造的，就是在网络上的声量啊。那他现在心里虽然很气韩国瑜，但是他不能讲啊，因为没有韩国瑜之前，人家可是所有政治人物里面网红第一名，对，人家网红第一名，稳坐冠军宝座，是韩国瑜把他打下来了。然后他现在声量差韩国瑜差了一倍。然后你看，连去以色列有没有为了博版面，不是坐在地上充电吗？对，他就说他这个是真性情的展露，真性情的展露。如果你当时是急需要插电，你有需要这个幕僚再拍了一张照，然后 PO 上网吗？你这不是要表演吗？你还需要讲的这么说？你的幕僚都没有在随身电源吗？对啊，送你一个好了，好不好？对，我觉得他那时候就是想要博得说，哦，他很真啊，可以席地而坐啊，但是完全不顾及一个首都市长出国，然后你该有什么样的表现？他这个完全不顾，他只是拼什么？拼这个他的点阅率啊！他觉得这张照片 PO 上网，一定很多年轻人会说赞。我有讲，对，他还真的就那一天，那段时间，他的声量稍微超过了韩国瑜，对，就是那个照片，这就是他要的效果嘛。但是他不真，就是让人家批评，就是为什么王世坚批评他，就是说，那你真的想要拼你的声量，你就讲嘛。那结果还讲说我不是要当部落客，这个就是太假了嘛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柯文哲的要角逐大位企图心越来越明显，动作越来越积极哦。但是我觉得他会不会也算计过头了？怎么会有一个政治人物又可以取得独派这个深绿的票，又可以拿到浅蓝的票，又可以拿到中间的票，又可以浅绿的票，所有票都给他好了？有这样的人吗？就是说你的政治主张跟立场是什么？当他觉得他要往这个浅蓝靠拢的时候，他又去看了这个阿扁。那阿扁大家都知道啊，现在独派里面阿扁他其实就是一个头头啊。那所以你这样子操作来操作去，大家不会去检视你的前后到底有没有一致性的问题吗？那最近大家也在讲啊，如果白色力量是什么颜色都可以合，那请问这个白色力量的本质到底是什么？他是不是一个没有信念、没有原则、没有价值的人？没有中心思想，对啊，核心理念，所以我才可以。他变色龙一般嘛，对不对？深绿我也可以啊，深蓝也可以啊，浅绿也可以，浅蓝也可以。所以我就从政还是有基本的你的信仰、价值跟主张嘛。那当像柯文哲这样子，为了选票、为了拉拢各方势力的时候，他什么都可以合的时候，我觉得他真的要小心了。就是说，大家这样子反复的检视，后来会发现说，你真的有中心思想跟价值吗？看起来可能是不一定这样子。但是我觉得柯文哲到目前为止，他骑了脚踏车，然后他到高雄哦，有这个柯粉来迎接，我觉得他有点信心大增，所以他未来的动作呢，可能会越来越积极。你看他的那个这个登山，他也是。我觉得他也是故意的，因为他发现这个韩国瑜没有出来之后，这是他可以抢版面的好时机了。是啊，所以你看一边咳嗽一边爬山出来，他是酷酷嫂，我也想办法要站在镁光灯前面，因为没有韩国瑜，这个是我的天下，所以我要站在前面，还要喝个热水给大家看。对，我要站在前面，然后他想证明说，你看我这个，我虽然酷酷嫂，还是可以爬山，可见我这个身体有多勇。所以我觉得这个韩国瑜也要小心哦。前阵子其实柯文哲很多的这个动作，我觉得他是有点在消费韩国瑜。你看他主动说要去见韩国瑜，讲了多少遍，然后没有一次成真，那你就知道说他为什么故意要这样。他不死心哎，是，对啊，他也不生气哦，他就一直来，一直弄，一直弄这样。他当然不会生气，因为他的目的是要跟韩国瑜连在一起，他是要消费他，他是要占他的声量嘛，所以他怎么会生气呢？只要从他嘴巴讲出来，媒体就会爆啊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柯文哲的现象哦，大家真的要仔细再去观察。虽然他现在的这个民意支持度还是很高，但是他越来越多暴露，因为他越来越有野心的时候，他暴露出他急了，所以什么东西都要的时候，大家也会开始检视。那你前后到底有没有一致？包括你看他要去看陈水扁，他之前不是说阿扁的病是装的吗？不是有一阵子他又是这样子吗？然后他又这一次又跑去看他，所以你就知道说他的前后的这种不一致的问题哦，恐怕是他将来要角逐大位的时候，各界会用更大的放大镜来检视他。